早安，今天是我们的离船日。我们这次被安排在第8组离船，每位客人的离船时间，邮轮都会在前一天通过这张通知单发放给大家。我们的这一组离船时间呢是早上的8点15到9点20。需要注意的是，不管你的离船时间是几点，所有客人都必须在早上8点之前离开房间，以便工作人员尽快打扫迎接下一批的登船客人。如果距离离船还有一段时间呢，你也可以按照通知单上指定的区域去等待，例如休息厅啊、酒吧或者是赌场。另外，在离船之前，大家也一定要记得确认自己在船上的账单有没有问题。MSC 的消费记录可以在手机的 App 里面查看，也可以去几楼的自助机查看。如果发现有任何的疑问，一定要在下船之前到 Guest Service 处理。我们因为是绑定了我们的 credit card， 所以呢就不需要特别去 guest service 那边再去人工的去把我们的account settle。那如果是用现金的话，那你就要昨天晚上或者是今天早上，你就要去进行结账。洗漱整理好之后，我们就可以带着随身行李去楼上的餐厅享用在邮轮上的最后一顿早餐了。不得不说，前一天晚上先把大件行李放到门口托运，今天离船真的会轻松很多。吃完早餐就轮到我们正式下船了。趁着离开之前，我也想和大家聊一聊这次7晚地中海邮轮的真实体验。这次呢，我们总共是住了7个晚上。7个晚上呢，其中前面有4个晚上在之前那个房间，在11楼。那个房间呢，它晚上嘎吱嘎吱的那个 ceiling 会响。一开始呢，我们觉得好像还行吧。虽然想到不至于影响到我们睡眠，但是到第4个晚上的时候，那个 ceiling 真的是响得无法入眠。然后我们在凌晨4点打电话到他们的 service desk， 然后呢，他就叫我们换了一个房间，先去睡一个晚上，第二天再来处理。然后第二天一早呢，我们又去了他们的 service desk， 然后他叫我们等今天晚上船开动了以后你再来，因为我们现在每天都有人登船有人离船，所以要到时候才知道有没有房间 available。 那好吧，那我们就等到晚上开船以后又去找他们，然后他们呢又说哎呀，那等那个你订了以后再过来好不好。我们现在还是没办法告诉你。那我们晚饭吃完以后又过去以后，他又跟我们说再等你看完秀或者8点多10点8点多9点的时候再过来。我们现在要求换房间，结果叫我们等，从早上7点不对，是早上4点我们就在等了，然后现在又叫我们继续等，现在已经是晚饭后了，还是没办法给我们解决。他一直推辞不给我们换房间，然后最后我们就很生气，然后在那边不走了，我们就在那边等。然后最后他们可能受不了了，迫于压力，然后给我们换到了现在这个房间12楼的。然后另外他们还有给了我们一个 compensation， 就是赠送了我们一餐 specialty 那个 restaurant 的 dinner， 然后我们那天晚上就吃了一个牛排。那这也算是给这次事件一个还不错的结尾吧。但是如果单纯比较服务的话，我个人还是更喜欢 Royal Caribbean 和 Princess。虽然之前乘坐这2家公司的时候并没有遇到房间的问题，但是每次有任何的需求，工作人员的处理速度都会比较快，也会更主动一些。至于餐饮方面，我觉得和大部分邮轮差不多，刚开始会觉得选择很多，不过连续吃7天之后，其实也开始有点腻了。整体来说呢，还是能够满足大家的需求的。
虽然这次旅途中发生了一些小插曲，但是回头看看，还是留下了很多美好的回忆。整体来说，我觉得这次 MSC World Europa 的体验比我之前2次搭乘 MSC 邮轮要好很多。首先呢，是船上的演出真的让我很惊喜，尤其是杂技表演和摩托车飞车表演，精彩程度完全超出了我的预期，可以说这是这趟旅程中我最喜欢的一部分。餐饮方面呢，我觉得比以前有所改善哦。我记得之前2次搭乘 MSC， 我印象最深的就是每天都有很多的披萨，整体餐饮没有太多的记忆点，我一到吃饭时间我就只吃薯条和色拉。而这次无论是正餐厅的选择还是 specialty restaurant 的体验，我都感觉丰富了不少，至少没有像以前那样让我每天都觉得只有披萨可以吃。不过呢，这次最大的遗憾呢，还是房间异响的问题。虽然最后顺利的换了房，也获得了一些补偿，但是呢，工作人员前期处理问题的效率还是影响了我整体的体验。所以如果满分是5颗星的话，我会给 MSC World Europa 4颗星。扣掉了1颗星，主要是因为这次房间问题的处理过程，但剩下的4颗星呢，则属于这艘漂亮的新船、精彩的演出，以及这7天丰富又难忘的地中海旅程。好啦，现在轮到我们这一组正式下船喽，回到罗马去喽。我们的邮轮之旅就这么结束啦，拜拜。下了船以后要记得来这里拿我们的 luggage， 它这有号码的。我们刚才去了8号，已经拿好我们的行李了，现在就可以出码头去坐车到那个火车站。我们要坐火车去罗马。我们从邮轮码头坐 shuttle bus 到了这个火车站。邮轮提供的那个 shuttle bus 是6欧一个人。但是那个站得非常的满，要站着，然后行李还要自己抓住，不像我们刚刚来的时候就是坐的这种小车，一个人也是6欧，跟别人拼车的，这个更舒服。好了，现在我们已经买好了火车票，准备回罗马。好了，现在这个 Civitavecchia 这个火车站呢，它的电梯我告诉大家，这个是火车站的正门，然后电梯是往这边右边走，这停车场进去。反正我们上次是这么坐电梯出来的，我是原路返回。那看到没？它这有个牌子，我们因为是要去2号站台，不是在一进门的地方。来吧。结果乌龙事件出现了，车票上写的是2T 站台，我一直以为是2号站台，是在对面的那个站台。于是我们拖着行李一路走电梯换电梯，折腾了半天，走到了2号站台。结果到了以后，一个人都没有。我当时就觉得奇怪，怎么大家都不来呢？到罗马的火车，它站台是 1T。不是1哦，是 1T， 是在1号站台的过来的右边。我们刚才就，我们是2T， 不好意思，是2T。我们刚才去了2号站台，结果没有一个人都没有，然后工作人员跟我们说在这边，所以来这里看这个 platform 一定要小心，看它后面有一个 T， 那 T2T， 火车已经在这等我们了。所以如果大家以后是在罗马的 Civitavecchia 火车站搭车，一定要看清楚站台号码。2T 和2号站台是完全不同的地方，千万不要像我一样走冤枉路。大概1个半小时之后，我们终于回到了罗马。告别 MSC World Europa 之后，我们的欧洲之旅还没有结束。接下来
就要开启在罗马的最后几天的自由行了。好啦，我们下期再见，拜拜。